肖战再度亮相国内大平台，为大家朗读诗歌《热爱生命》。众所周知，肖战作为一名非常有才华的偶像，他的声音同样也是非常动听的。不管在《如梦之梦》演出中参与的播报，还是影视剧使用原音，肖战都让我们听到了他声音的魅力。除此之外，肖战也会经常为大家朗读诗歌，并且也会经常受到社交平台的邀请为观众们朗读诗歌。而这次百度也是特意邀请了肖战为大家朗读诗歌《热爱生命》。在这次的朗读中，肖战的声音可谓是温润沉稳，给大家带来了极致享受。而听过这首诗歌后，也是让人有着非常深的感触，特别是肖战那干净的声音，仿佛带领着我们走入到了一个新的世界，异常的治愈。当然，肖战为大家朗读诗歌也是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情，因为这意味肖战正在引领着大家从诗中感受美好的同时，也能一起体会诗意的生活。而了解过肖战的人们也都知道，从出道至今，肖战除了努力工作，并引导着每一个喜爱他的人成为更好的自己外，其实也一直都在传递美好，从分享小日常以及美食、明信片外，诗歌同样也是肖战传递美好的一种方式。作为一名优质偶像，肖战以诗歌的形式给大家分享美好，其实已经有很多次了。不管是在早前登上央视为大家朗读《惠崇春江晚景》也好，还是成为短视频平台的诗歌领读人，又或是此次为大家朗读诗歌《热爱生命》，肖战可以说一直都在用诗歌的形式引领着大家一起感受美好。诚然，一直用诗歌传递美好的肖战，不仅早已受到了央视的青睐，也得到了国内最大短视频平台的高度认可。而这次再度受到大平台的青睐，也是凸显了一点，那就是优秀的人除了能被无数大众喜爱外，也能受到官媒以及各大平台的喜爱。肖战